之前的视频有人说我在做测试的时候，一个是朝左边，一个是朝前面。现在我找了2个充电器，可以都朝前面。现在没问题了吧？我们往后走。这里是3米的位置。刘亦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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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高圆圆，高圆圆，高圆圆。很多用户说小小爱的精髓在于免唤醒，免唤醒的话需要使用到一个天问的编程软件对小小爱进行编程，然后在唤醒这里选择永远，就不需要唤醒词来唤醒小小爱了，然后它是直接讲出指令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来试一下，打开窗帘，马上执行。打开大灯，收到。